就在一年后，你说我变了，变得更美丽，也变得更有魅力。就在一年后，我说你也变了，变得更热爱大自然，也变得更懂得生活。我想在爱情里，所谓的改变，其实就是每一点努力的累积。多一点用心，多一点创意，就会蜕变成一种全新的美好风貌。因为有爱，我们努力让彼此比这个世界变得更好。高雄爱情月，邀请您一起来爱河，见证我们的改变，并且开始迎接那些即将发生的美好未来。因为我们的改变，不离情别恋。改变了，爱情也来了。